我来，你也未来，离阮约的时间还够十分钟。来，这是身体。 这样已经嘛，应该有够恁爸爸才能到三工，还阁安顿下来啊！等伊脱离危险嘛，甲你联络，有啥物需要到三工的所在，你才甲我讲。总裁，你真正对我做有情有义的。好了，你莫安尼讲啦，你把他当作我人，我是真心的。 要照顾你的啦，总裁，跟着你，没事。 你这老提高，甲江总起来豆腐啊！你莫误会啦，爸，江总人无对阮怎，伊是甲咱斗相共的。我亲爸就看伊对你咱难难去，根本就是咧食豆腐。不是，我是感谢伊甲咱斗相共的，你看，伊阁替咱送一罐呢。我无需要斗相共，什么？你是互我真心无奈？ 我是看到新民啊，为着因爸爸四个咧走丧，不忍心伊这么辛苦，而且处处甲斗相共的，连你坐汤的钱拢是我出的，你无甲我感谢，迄袂要紧。啊，不过你至少嘛爱体谅，什么伊这么辛苦啊？你甲新民斗相共，根本就是咧自拍心啦。我万条万查某囝，唔是你用这一点仔臭钱，哎，唔免想的，你要想我去啊？我无想要解释啦，为你只嘛。 已经退了，赶紧出去，东山再起，才有机会等他找我算账啦。想要赶我走，我你等我有机会来证明你的本意。我今日哦，就算袂付账，我嘛找你算账。阿华，你莫讲话啦，你今天计时阵，若无时间到，船驶走了袂等你呢。我搁特别交代你。 爱甲什么搞好条？袂当让伊捡起来，老有报去。结果呢？你嘛咧骗我！你是唔超工，甲什么所有工厂里，甲中坑搞？想要对阮查某囝身上，得到什么好处啊？我无，我防暴出来之前，甲阮总裁，就一直甲什么斗相共，我拢真感谢伊，毋是你讲的安尼啦。安尼我拄则看到是啥？你们在干什么？爸。 多谢真正无声，我是感谢总裁斗相共，唔知，你想伤济啊啦，你紧走，紧嘞，紧。哎，水，水，水，甲你拉煞手放开哦，不准你看到阮查某囝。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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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前总被来对待我，李会官，你真是差你妈害死亲友，还阁无甘，今仔个想要搞我走囝袂条，你再偷我的底线，搞我的走囝，我的尊严，是咱当作不如打你土脚打心。你阿来看我拢不要紧，只要你会当顺利离开，时间计袂还我，你紧走，以后也袂跑完路，我不要紧，紧走。范天范，你也是别辜负恁太太，还佮恁查某囝心意啦。走路落座，你是要提什么尊严嘛？连性命都无，佮讲用什么尊严？我听你伫遐拍哪了？江中林，我今日只讲走袂去，我也袂甲你拍干，唔敢对恁甚物讲袂来。哎爸，我说你来，你袂当我小学宝。
恁两个哪这么戆啊？伊不是要给咱认罪，伊只是想要给我赶走，然后把你当作一条命，拍袂当目睭金金，看你欢喜人啊！无，江总裁，伊阁冒着啥个危险？伊阁全身上走路回乎你呢？这份用心，伊是真心真意的。什么真心真意啊？哦，有卡说出来哦。真正不是这讲，是看在郑清波的份上，要替伊照顾查某孙。现在帅哥变成是咧对你真心真意，对，真心真意，是真心真意在对你动歪脑筋啊！安怎？无话通讲啊？你哦，都是夜到趁白有啦！你若嫌走路伤忝哦，要用靠入去龙眼来吃免脂饭。安尼啊，你较早讲，卖有啥物哦？有你四界走动，真正一苦啊！我条船要开个声啦！紧嘞，警长，即卖用船带有啦！徐明，徐明，刘安，你走未去啊？报警啊！伊的目的就是要让我袂走动。伊对什么有企图？等下警察叫啊，怎个讲？侬别怪哦，别怪哦，别怪！这些人都不尊重，带回门外。真的是你去报警的？我无啊。除了你，没人知影我爸在这。我讲无就是无啊，我来报警，我差点要撞车。呀，有车。慢点问，阿嫂，你过去，你哪在家？我叫你袂到啊。就你干嘛踮借电话？拜托国庆头头过来，叫我去码头。我明明都无讲啊！我都老先觉啊，去干嘛踮的时阵，小探听一下，就知影这附近上近的码头伫个倒位。一定是天公伯啊吼，嘛希望你会当转变啊，才会互我等个准准准。我无时间伫只添念经啦，啊，今日后生来啊，你赶紧该回去啊！你讲你是天公伯啊，摕来算个金珠啊！我无安尼认为。不管我是顺势的人生，总是拄到困难的时阵。这时阵，人的选择就是关键。一念天动，一念地硬，你会决定你家己的路。我的路，都是走路。不是。阿嫂，妈，我妈为着要找你，无顾家己的身体。你之前有救过阮妈，就代表你还阁有善念。我苛刻你，哪里错在错啦？你咧讲了一瞬，你无甲我说掉的，因为你加我一个老阿婆，无法度逃走。但是无人我恨我，我可能就会有危险。这就代表你还阁有良心，还阁有善念嘛？不是，不是。警察念到来啊！我无时间伫遮，我甲你当遮有诶无诶啦。你要趁这个机会自首啊！无可能啊！我还要找江经理生效诶。你是安怎搁甲人计冤仇啊？你搁讲着呢？伊竟然敢下手我诶查某囝性命，我要怎可能放伊煞？啊！什么？妈，阿杰文，你走未去啊？赶紧逃！
真搞笑，我妈早都已经死啊，什么都看不到，也听不到啊。妈妈，你的身体较要紧啦，我先带你去病院好不好？现在你就是不愿意回头。行啦，咱先来去病院。王总裁，是足歹势，彻底的意。曹源对你误会啊，尔深，若是有机会，我一定会好好改改错。这根本就不是误会，就是你去报警抓人的。我无报警啊，我若报警是安怎？要甲警方解释了这么久，甚至我还继续配合调查。啊，若无警方，哪会掌握线索掌握到这尔清楚？不管是时间、地点，拢无一个钉打着。不是你，敢讲是我甲丁慧官去报警的？总共一句，我无报警啊！我只是一片好心，想要斗三工，想知影公亲变事主。哥，你误会，我是廖白啊！我真是啊，白费心思啊！哎呦，江总裁讲得无唔对，伊真正就有冤相相的，咱应该啊好好解释道谢。恁爸今啊，佫较需要人斗三工。我袂要了是非啊啦，出尽出力，各方误会，真正是白了工的。哎，唔是啦，江总裁，拢是阮新民哦，唔捌代志，我叫伊甲你回信来啦。哎，我才唔相信，无去报警，伊就是惊，甲爸斗三工都走，会惹麻烦，所以就表明上甲爸斗三工，背后做出袂饱。你真正是一个乡民刀鬼！我，你竟然是安尼看待我哦！啊，既然是安尼啊，我这个动作吼，我乌心肝扣到这，到阁嫌臭粗，以后我袂阁做戆代志啊！好啊，要走你就走啊，啥稀罕啊！我会马上搬离开饭店，就算我伫咧路的足气食，我嘛无稀罕你阁甲我斗三工啊！拢是安尼啦，无欢喜，就怪罪别人，伤害别人，扣较侪金子哦，嘛，互你得失了了啦。我真正唔知影迄白汉良是毋是有病啊？你这款个性竟然有在调，忍遐尼久，到死拢袂清醒。你莫讲着汉良哦，只有伊对我上好，除了伊，还有爸。你无一个人是好人，你都敢想要利用我？好啊！今麦一个爱你，白汉良已死啊！一个爱你的恁爸，救伊的机会，让你破坏去。安怎？这结果你有满意无？我跟你讲啦，恁爸这关都渡袂过哦，老粉死无话啦！死狗，你才来靠全世界，拢无人爱你好啊！丁慧官，你怕我？你这小杂毛，你这可恶杂毛，你可恶杂毛，你啊！